你们猜第六招是什么？第六招就是上大。昨天有人说我长得好看，我还不大相信。今天又有人说我长得好看，难道这就是当局者迷吗？我还是觉得这个电视长得好看一些。来，索尼55寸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。背光是亮的，灰屏，这样的话就是屏的问题，看我怎么搞定它啊！长得好看，还不是要在这里打螺丝？哇，这个索尼的电视果然做得很漂亮，你看它的做工是不是很精致？你看它还是采用了120赫兹的屏，就是不该它是用了三星的屏幕。今天我就用第5招把它搞定，你们相不相信？我现在去拿烙铁，来，我要放大招了，看清哦，看清我的大招是什么呀？好，这就是第5招，左一烙铁，右一烙铁。这一招还不行，那只能是上第6招了。你们猜第6招是什么？第6招就是大嘴。好了，不开玩笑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效果，看一下。咦，完美点亮。第5招就是专门治这种疑难杂症，你们看懂了吗？没看懂的直接上第6招。